究竟是一条什么样的国道，令众多自驾爱好者望而止步？这条国道虽然只有短短的160公里，但却要行驶7-8个小时以上。这就是 G219国道上的绿冲到江城段。早就听说这段路烂，但是没想到这么烂。60公里的烂泥炮弹坑加100公里的碎石路，爆胎已经是这条路上最常见的事儿。我的坦克500刚行驶没多久，车轮就发出诡异的叫声。如果你也想走这条国道，那么先请耐心的看完这条视频，轿车和摩托车直接劝退。大家跟着小肚子镜头，我们一起走进这219最难走的路段。现在我们从绿冲线前往江城，走219喀东线啊。这短短的160公里要走3个多小时，接近4个小时啊！看来这路不简单呐。出发！哎呀，这车脏的！哎呀，这都看不出来是什么车了。在出发前啊，我们要把油加满，避免在路上遇到堵车或者是什么突发情况，有续航焦虑。现在的车还算比较干净，我们看看这160公里跑完，这个车能脏成什么样。我的92加满，加满油，又干了240，把这个表清零。一下绿冲县城，这个路就开始变得泥泞不堪，这路全是泥巴路。你看这过来的车，车牌都看不见了都。哎呀，这个更横。汉兰达、哈佛，哎呀，这车一个比一个脏啊！这段路程一共是160公里，有60公里就跟视频这样。就问你这样的路开起来爽不爽吧？由于现在是雨季，这几天天天下雨，导致整条路都是炮弹坑和泥浆，有些塌方路段更是只能一个车通行。所以说，想开轿车的直接绕路吧。如果说你不心疼车的话，可以来尝试一下。刚刚为了拍个镜头，一脚踩在泥坑里。你们还能认识这是我的车吗？我的妈，大灯都没了，现在我的摄像头全部被给糊死了。能不能再多一点时间拼凑逝去的过往，就别再回头望，逝去的过往就别再多想，逝去的过往。大概走了20公里，就遇到有一台车爆胎了。车咋了？师傅，这个胎砸了，这个拿不出来，给你帮我开好吗？胎扎了是吧？啊，哎，我的刚刚数，刚刚胎拿不出来，拿不出来了。这怎么拿？哎呀，你这个你这个下面通了不？这个里面滑了。滑了个？我看你那前面胎咋了？破了还是？这我就不知道，我都咋不得太砸，有个师傅叫我太砸了，我才砸的。算了。你把方向往这边打，往左打，对，往左打，慢慢走。它是一点一点没气了，还是一下子没气了？这个我都没发觉，我来到这里有个开包车的开口子那个喊我才知道，我刚刚开车我都。你帮我拿一下。打啊！你这鼓包了哥，你这得漏啊！我给你扎上啊，然后你出去得换胎哈。我先给你保证，先不漏哈。这个买挑几个里啊？不行，你这胎太大了，你那个不行，得换胎了。完了，彻底大了。还漏，不行，我要不给你搞烂，行不行？行的话，我给你搞烂，备胎就拿出来了。哎，好了，现在没办法了。我得跟你说清楚啊。
来，我给你弄。得亏今天碰上我了。你摇吧，我去拿工具。自驾游，对，自驾游。2万7，粉丝啊，2万7。你咋知道？我搜了啊。你搜了？啊。我没抽烟哥，有水就行了，有水就行了。我不抽烟的。哎呀，谢谢。碰到就得帮一下，这是小问题。行，那你帮我拿一下，我得放上面。谢谢。不用，等下一次有机会我再来。那谢谢啊。啊，没事，不用客气。给大哥帮忙换好轮胎，因为过这个水坑速度太快，导致我的车子出现了问题。我的这车刚刚跑起来响，应该出什么问题了？轮毂盖都给我干丢了一个。你告诉我这条路是水泥路，没想到是这个水泥路啊！看到没有，车都快被封印了，跟刚出土的似的。现在这个轮有个声音，滋啦滋啦叫，像是那个石子卡在刹车盘跟刹车片之间的那种滋滋叫。拆开看一看吧，刚好工具啥的都有带。我很庆幸我学的专业是维修，派上用场了啊！拆它。谁说我是装备党？我带的东西没有用。我自己一个人车，我自己一个人在外面，如果装备不带齐全的话，被控的是我，不是在网上敲键盘的你啊！发现问题了，车是没有问题的啊。一先喷子不要钻空子哈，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盘的表面没事，跟我预想的一样，这个片儿和盘之间夹了个石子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石子这边已经磨平了，看到没有？现在没有声音了。问题解决了，瞅瞅我这减震器没事吧？别把减震器给划的漏油了。哎呀，这底盘，山中硬汉这个前杠的含金量还在上升。这里不是给三哥打广告啊，这个确实是好用。当初我选择这个前杠的原因，就是它这里有一个快速的救援支点，它能把整个车抬起来啊，像什么泥巴、雪啊什么的。沙漠千斤顶塞不到下面，可以直接顶在这里啊。现在装完之后继续出发。咦？刚好全部装好了，天也下雨了。出发。
怎么退？昨天我是谁？今天谁是我？看过云过得过且过来过去。咱们是中午12点从绿冲出发的，出发的时候160公里，现在3点半了，现在才走了30公里。照这样下去的话，得明天中午、明天晚上才能到。堵车加烂泥，看到没有？刚刚出土的新鲜坦克500，这个涂装帅不帅？我操！60公里的漓江炮弹坑走完，剩下的100公里都是像这样的废石路。现在距离江城还有98公里，导航上显示还有2个多小时。走这段路，我建议还是先不要相信导航上的时间。天快黑了，后面的路没有泥浆，把大灯清洗一下，准备赶夜路，看今晚12点前能不能到江城。我真的不敢想象，这个竟然是219国道，我感觉这比我们村子的路都小，都窄。还偏，一个车一个人都没有，我是不是怀疑走错了？其实这里是还有一条227国道可以走，不过走227国道的话要绕好几十公里。虽然这一段的219国道都是盘山公路，比较偏比较窄，但是总体的路况还是没问题的。现在到达江城了，现在呢是8点半，我们是中午12点出发的，走了整整160公里，走了整整8个半小时。今晚就在江城休息一晚，明天出发普洱。因为要赶去周5的饼茶茶，所以在云南的路段都是比较赶。广西云南段适合带家里人一起来旅行，相对于我一个人的旅行来说，我更愿意把时间留到西藏和新疆，也就是我们这趟旅行的后半段。感谢观看本期视频，我是小鹿，正在自驾环游中国的小鹿，风里雨里，我在路上等你。别再担心我度过大风大浪。